那时候除了新冠肺炎那个新闻之外，还有那个有一个艺人叫刘真，对，他那时候生病的那个新闻也很大。对，那我看他的新闻，刘真跟你也有关系？他跟我完全没关系，因为他刘真的事情让我觉得说，这不只是股灾，它还是一场瘟疫。嗯，那就是说他已经超越那种股票赚钱赔钱的那个层次，他已经不仅是威胁到我的金钱，他甚至有可能会威胁到我的家人的安全。那我觉得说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不能把我的钱套在那边。他不知道这是疫情过后，大家是不是对于航空的想法，就是飞行的需求会有改变。他说航空的世界不一样了。对，那我在我当初的在三月的时候，三四月的时候，我其实就有想到，因为在视讯这一块，大家都Zoom 他们就是需求暴增嘛，所以大家如果发现，如果视讯会议，其实就很好用，那其实就不需要商务旅行了。对，所以当然担心接下来失业潮会越来越厉害啦，因为发现很多会不用开，很多行政部门的人也不用这么多，或者是就算疫情好了之后，大家就改成视讯会议，那从此航空的需求就减少了，那这对他以前过去投资航空的逻辑是就产生了变化。